南韩执政党国民力量国会选举大输，临时党主席落台负责，国务总理和特使嘛请辞。英国有民团调查农药化学品留伫咧果菜表面的程度，草黄甲培灵啊上界严重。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央视节目头起先来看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去访问美国的代志，伊是去见拜登，两个人拢表示讲会加强军事合作，而且岸田搁赠250张日本的樱花手杖去送给拜登。另外，针对美中关系，拜登是强调讲会继续甲习近平对话，减少误会。美国总统拜登甲夫人吉尔迎接日本首相岸田文雄翁仔堡来访，伫北京南草皮隆重的欢迎仪式了后，双方举行双边会谈。两个人表示会强化美日同盟，反对单方面改变现状，甲维持台海和平稳定的重要性。まず私たちは力または威圧による一方的な現状変更の試みは世界のいかなる場所であれ断じて許容できず、同盟国同志国と連携し、引き続き毅然として対応していくことを確認しました。岸田也带来250粒代表日美友好的燃尽之的烟花球仔，庆祝美国会伫2026年建国250周年。双方聚焦以哈冲突、高俄战争甲北韩台海等议题发表看法。拜登特别俄罗岸田谴责俄国入侵乌克兰，甲伫联合国安理会力推防止核武混大议题，佮坚定维护南海航行自由等。拜登也讲到，最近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双方同意维持沟通管道。I've recently spoken at length with President Xi, and we've agreed that we would one. Have personal contact with one another whenever we wanted to discuss anything, so there'd be nothing slips between, as they say, between the cup and the lip. 岸田也表示，会甲美国继续呼吁中国履行成为大国责任。拜登七暗伫北京举办国宴款待岸田，包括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前总统克林顿甲希拉蕊翁仔某、参电准会主席鲍尔等人，拢是嘉宾。拜登甲岸田伫晚宴共同举杯。拜登也特别强调，美日同盟关系是以前所无的坚定。公司新闻陈慧婷编译。南韩的执政党国民力量伫咧这国会选举是输甲真凄惨。除了这临时的党主席落台负责，连国务总理韩特使，阁有总统府几两位幕僚拢相刷请辞。总统文世今日就表示讲，伊会谦虚接受民意，嘛答应讲会改革。深深甲大家行礼，伫南韩国会大选当中，摕到压倒性胜利的在野党共同民主党，党魁李在明11带领幕僚，甲支持者感谢，因为因伫300席的议员席处内底，摕到175席。顺利达成过半的目标。那执政党国民力量党敢若摕到108席，是从1987年韩国总统直选以来，席次差上济一届。국민의 뜻을 준엄하게 받아들이고 저부터 깊이 반성합니다. 그래서 저는 선거 결과에 대한 모든 책임을 지고 비상대책위원장직에서 물러납니다. 败选的国民力量临时党魁韩东勋虽宣布辞职负责，总理韩德洙嘛提出辞职批，另外总统办公室的高级幕僚嘛差不多全部拢请辞，包括秘书长甲发言人。文世元本人是表示，伊会诚心接受民意，决心国政，为稳定经济甲民生来尽全力。有分析指出，这届大选等于是对文世元政府的期中考，民众以选票来表达对经济现况的不满。 물가가 굉장히 높고 일자리는 줄어들고 있고 살기는 어렵고 그렇다고 경제가 나아질 것이라고 하는 희망이나 기대가 없기 때문에 이에 따른 유권자들의 판단, 평가가 실린 선거라고 할 수 있죠. 学者认为讲，文世元政府虽然持续摆卡，不过在野党联合小党的席次嘛无到200席，要是无法度下过2/3的条件，文世元总统要是会当闪过单行的危机。不过未来政府想要通过预算甲法案，伫
在国会恐惊是拄到更较大的挑战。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以下战争超过半年，这停火谈判也超袂好势，而且以色列迄边佫哪朝哪共帮，继续攻击加沙。目前到今已经上无有33000人死亡，而且这回佫去绑死哈马斯的头人哈尼耶7个子孙，停火协议恐惊无望。互以军空袭的车辆是炸甲如长长，民众找到真侪躯遗体，正是哈马斯领袖哈尼耶的3个后生甲4个孙，拢伫即摆事件遇害。到伫开斋节第一天，哈尼耶的后生开车到加沙中部夏提市甲亲友团圆，想袂到7名家人拢伫路上死亡。以军讲，哈尼耶的3个后生拢是哈马斯的军事官员，也毋过捌担任巴勒斯坦总理，目前是哈马斯政治局主席的哈尼耶，伫流亡地卡达知影消息了后，受气表示，这个美国未改变因要求永久停火决心，哈马斯也绝对袂投降。哈尼耶是主导以下停火谈判的重要人物。这个事件武器会使含伫僵局的谈判更较歹解决。根据 CNN 的报道，当日协商的停火6礼拜方案，规划由哈马斯交出70名人质，交换以军释放数百名巴勒斯坦犯人。哈马斯方面已经表示，真歹做到引起外界烦恼，恐惊有更较侪人质已经伫炮火中罹难。那以军继续攻击加沙，也伫国际间面临愈来愈大压力，包括美国总统拜登已经改喙加谴责。I think what he's doing is a mistake. I don't agree with his approach. So what I'm calling for is for the Israelis to just call for a ceasefire, allow for the next 6-8 weeks total access to all food and medicine going into the country. 以下战火高达超过半年，已经伫加沙带走33000多条人命。根据以色列估计，哈马斯犹原有的129名人质中，有33人已经死亡。伫双方拢有坚持无法度达成停火协议的情况，这场战争犹原看不到进步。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穆斯林将迎接重要的节日开斋节，这上侪穆斯林的国家印尼当地是6月滚滚未输的过新年。不过，美国的宾州会城煞是有人开枪扰乱穆斯林的聚会，3个人受伤。公路公告的机啊，天顶也搁放烟火。穆斯林人口上侪国家印尼，结束1个月的斋戒了后，民众欢喜迎接初10的开斋节。首都雅加达前一暗就开始庆祝，真侪人骑机车也是开车游街，进行传统活动，特别人出门甲大家讲好消息。Takbiran bagi umat Muslim itu sangat bahagia ya atau sangat sukacita karena kita tuh udah 1 bulan berpuasa, terus kita bertemu dengan takbiran, esok hari kita bertemu dengan Idul Fitri, itu merupakan suatu hal yang sangat bahagia untuk umat Muslim sendiri. Jadi merupakan suatu kemenangan ya dibilangnya. 庆祝开斋节对穆斯林来讲，就像花钱过农历新年同款重要。开斋节前几天，大批印尼人都开始返乡，甲亲友团圆。因为这是疫情了后第1个开斋节，印尼交通部估计，刷动的人数会达到1.93亿人。干那大雅加达地区都有超过2800人返乡，大规模返乡潮，造成部分旅客爱用24点钟以上的交通时间才会当回到厝。印尼海军甚至派出1架舰舰来疏运无买到机票旅客。那初10开斋节刚透早，穆斯林都组织伫清真寺祈祷，真侪清真寺因为大批民众拥挤，将部分的信徒刷到室外。首都雅加达一座清真寺，两边街路拢挤满前来祈祷的穆斯林，连行拢有困难。同款是迎接开斋节，美国宾夕法尼亚州的费城所传出不幸消息，当地时间初10，西费城一座公园突然响起枪声，迄当时公园内有上千名参加开斋节活动的民众。不少人是规家伙仔来庆祝，想袂到传出枪声，活动现场陷入混乱。They say approximately 30 gunshots. What we do know is there appear to be 2 factions within the park who are now exchanging gunfire. 警察协报是赶去压制枪手，搁逮捕5人。这场混战拢总造成3个人受伤，包括1名15岁嫌犯，1名不幸着枪击的22岁男性，也有1名是警察无细致弄着15岁查某囡仔。新城开斋节煞变做暴力闹会事件，当地穆斯林社区是真惊吓，费城市长答应会维护穆斯林安全，平息社区的紧张局势。公司新闻台湾的编译。
今年热人的大代志就是巴黎奥运。日前世界电竞总会是宣布，今年有传总奖金240万，要获48个电竞项目的金牌，一个人赏5万的美金，和代表160万左右。若是咱台湾发予国手的奖金，这是金牌2000万、银牌700万，佮有铜牌500万。而且这回伫咧游泳、体操、佮电竞的项目顶悬，奖金佮加码。这挂精彩比赛虽然是真使人期待，不过这阵恐怖组织 IS 说是放调要对欧冠杯球场发动攻击，法国警方加强戒备。2020是巴黎奥运只要伫电竞摕到金牌选手，会得到由世界电竞总会颁发5万美金的奖金，相当代表161万。设定也会是第一个直接发奖金予选手的国际运动总会，符合伊精彩付出，就应该得到回报的奥运商业化潮流。世界电竞总会表示，已经拨出240万美金，用来支付今年巴黎奥运电竞项目48场比赛的金牌得主。接着赛队5成员会被分这5万美金，银牌甲铜牌得主的奖金会为2028年的洛杉矶奥运开始发。While we are recipients of broadcast revenue from an Olympic Games, that they are in large part the reason why we are in receipt of that revenue. 国际奥会的全部权利金甲赞助商广告等数十亿美金的收入，会分予国际各运动会总会甲各国奥会，设定都是其中之一。现代奥运商业化进程只是业余运动员比赛。国际奥会并无发奖金，不过运动员由原单位家己的国家政府也是赞助商得到。以咱国国光体育奖章办法，奥运金牌2000万，银牌700万，铜牌500万。电竞游泳体操金牌增加2%，也就是讲咱国电竞选手伫奥运摕金牌，咱得到3000万。那随着7月底奥运要到，巴黎维安也更加谨慎。De sécurité qui ont été mis en œuvre à l'occasion de ces Jeux de Paris 2024 ont été au niveau maximal. 恐怖组织伊斯兰国讲要伫欧冠杯8强赛开始台进前伫4座球场发动攻击，搁伫俄罗斯克里姆林宫雕工散布谣言，和民众对法国政府保护百姓连连搁较怀疑甲惊吓。伫巴黎重要地标交通中心顶，4月当看到法国警方雷神路报道当时展现强大警力，和民众放心。公司新闻黄文林编译。咱头拄则看到恐怖组织威胁要攻击运动比赛，所以讲巴黎即阵就真认真咧做奥运的维安准备。亲像这国家警犬训练中心，就当咧拼进度训练这找炸弹的狗仔，而且伊嘛有到训练一寡地铁火车的安检人员。伫咧巴黎东南边，看爱克吕斯的法国国家警察教训练中心，为了将要来巴黎奥运密集训练进步狗。连搭配地铁甲铁路维安人员也进行训练，课程包括和进步狗辨认爆炸物、毒品、钱，还有枪等武器。伫铁盒内面装各种物件，和狗伫咧来来回回训练中，加速测出可疑物的速度。巴黎奥运今年就要举行，这么因上重要的训练阶段就是测爆炸物。C'est de la matière explosive à l'état pur, en quantité de 15 grammes. Le chien ne sortira pas sur la voie publique si on n'est pas sûr à 100% de ses capacités de détection sur ce genre d'exercice, avec une tolérance extrêmement faible sur les faux marquages qui vont enclencher une procédure complexe. Donc les chiens sont uniquement formés à marquer la matière explosive et rien d'autre. 自2023年开始，法国政府就规定，进步狗一年至少才经过1遍的科学认证。造成这么会当执行任务的狗的数量明显减少，因为奥运就要开幕啊，交通单位这么正着急，训练员也正紧张。另外，伫西班牙南部安达卢西亚海化城市马拉加，这只机器狗是马拉加大学研究团队甲民间企业最近研发，外形看起来甲美国波士顿动力公司的机器狗正同，用精密动力机械系统、多方向的行动能力，动作正优正流利，有影显的念影系统，会当根据现场的情形做决定，像袂当耍厨房这的所在，若发现有人违规，就会发出警讯，会当掠贼仔甲侦测暴力事件。Concretamente, este proyecto estamos utilizándolo para soporte al uso en labores policiales. La principal, donde destaca este proyecto, es el que estamos utilizando tecnología 5G para hacer la teleoperación del robot, para enviar la imagen, hacer la analítica de
imágenes. 以後機器到1月加裝人工智慧 AI 工具強化嘅功能，西班牙政府計劃一個國家最城市擴大使用機器狗，甚至也予軍方使用。公司新聞張淑芬編輯。為着讓農產品的外表更較水、更較好價，多數的農民攏會儲農藥。不過，這陣根據英國反農藥團體調查，發現這10款農藥內底 ，PFAS 這款化學物是一直留佇咧菜秸秆水果的表面。若是食落到腹肚底，人體就真歹排出來，有可能會着癌。今日特別帶大家來看，到底是倒一寡農產品愛特別注意。第一名就是真濟人愛食的草莓，根據這抽驗的結果，竟然是有95%攏有化學物留佇咧頂懸。也那第二名就是葡萄。也若是在青菜當中，化學物上介濟就是培靈啊。超市內底，民眾在咧青菜水果單位頭前經愛食的物件，英國農民大規模種青菜水果的時陣，真濟人會噴農藥，消滅害蟲，增加產量。檢過反農藥指數，比對英國政府公布的農產甲農藥清單了後，發現有10款農藥內底有有關的化學物質，含氟表明活性劑，嘛就是 PFAS 會留佇青菜水果表面，望政府會當慢慢禁止這農藥。The evidence shows that these chemicals can stay in the environment without degrading or disappearing for between a decade and 1,000 years. They stay present in our bodies, and it means they accumulate in blood, in tissue, in bone of humans, and that's really why we're worried about it. PFAS 因為當防油、防水佮耐高溫，普遍應用在生活物品，也毋過只要進入人體，真歹代謝，何況就是低間的物質。根據英國農藥行動網絡分析，噴農藥青菜水果會殘留 PFAS， 其中留佇草莓減體的數量達到95%，葡萄甲櫻桃嘛分別會殘留61%甲56%，而青菜內底菠菜是受到影響上嚴重的菜，達到42%。反農藥團體望政府會當禁止有問題的農藥，卻受到農民反對。另外，驗出這PFAS 10款農藥內底已經有部分受到政府禁止，剩的農藥受到嚴格的監管。若是減少使用其中的一款農藥，會減少農產的產量差不多40%，而農產的績效嘛會因此來大起。They are safe for the environment and for humans, and it's that we need to look at. If we start banning everything, we are just going to have to import everything from abroad, and that can't be right. 食林醫生認為，暫時佫需要佫較濟研究來證明 PFAS 甲調工，還佫有無法度生囝的關聯。也毋過，英國健康甲安全執行局嘛開始對測試計劃內底發現的所有殘留的農藥做風險評估。若是發現有健康風險，有可能會採取進一步的行動。暫時只會當建議要食青菜水果之前，愛徹底洗好清氣，盡量避免有關的化學物質殘留。公視新聞台是唐炳益。歐洲議會將通過歐洲移民甲庇護公約的修法法案，目標是要讓歐盟的國家對移民的議題更加團結，加強邊境的檢查，嘛要盡量甲偷渡客遣返，讓所有的歐盟國家攏愛共同承擔責任。載滿非法移民的細隻船船身向倒毀，移民被迫跳船逃生，也是互人救起了後，敢來當架卸布仔紙擋寒，這攏是為地中海偷渡入去歐洲非法移民的生活。歐洲議會車站以301票贊成、272票反對、46票棄權，表決通過大多修訂了後的歐洲移民加庇護公約。這項公約規定，歐盟要設立邊境中心，實施更加嚴、更加有效率的機制，結果在7天內都愛確認是毋是將非正規入境者送入去庇護廳處，還是遣送返去原來國家。Migration is a European challenge which must be met with a European solution, one that is effective and both fair and firm. And this is what the Pact on Migration and Asylum delivers. It will be making a real difference for all Europeans. 援助移民的主權團體甲非政府組織拍斷投票的過程，表明反對新的公約。因認為新公約目的是咧堅固歐洲的邊界，使得難民更較歹尋求庇護，違背歐盟價值觀。新方案包含10條法規，以歐洲團結一致的名義，要求歐盟成員國分擔收容入去意大利甲希臘等第一線大量庇護者。另外，新法還有一項有爭議的措施，就是將尋求庇護者送去歐盟以外，互人當作安全無問題的國家。若是這移民的人甲送去的國家有淡薄關係，就會使。Wir sind gegen diesen Migrationspakt, weil nichts verbessert wird. Es werden Sachen verschlimmert, es werden die Menschenrechte eingeschränkt und die Menschen
dadurch noch mehr in Gefahr gebracht. 这项在2015年欧盟移民定了后拟定的改革，进程已经有得到联合国难民事务国际专员公署的背书。专家是讲，最近欧盟大部分地区的政治拢较偏正平，增加地缘政治的无稳定，也互寻求共识变得更加复杂。对于极左派来讲，包括设立边境中心、收容庇护申请，也搁伫审理中的非正规入境移民，并加速赶走互人认定无资格的申请者，这拢甲欧洲维护人权的承诺无共。不过，极右派团体是认为，新公约对阻挡非法移民也无够严，新移民庇护公约一定2026年正式实施。公司新闻新乐培编译。考试甲写功课是追踪囡仔学习状况的方式。不过，若是伤过头，嘛去影响到囡仔读册兴趣。所以讲，波兰的政府最近就宣布，这低年级的学生唔免阁写功课，互因有阁较侪时间会当培养创造力，减少压力。这囡仔听到这款政策，当然是真欢喜。不过，老师甲家长算是烦恼，讲读册习惯若无自细汉培养，未来就会真歹教。房间内放满手画创作甲装饰品，这一回奥拉正介意艺术甲音乐。伊今年读小学5年，甲厝的人做伙住伫波兰的首都华沙郊区。伊最近感觉真欢喜，因为波兰政府宣布新的政策，减少学生囡仔返厝的作业。奥拉认为安尼有更侪时间通研究家己的兴趣。I tak one trochę nie miały sensu, bo większość osób na przykład z klasy mojej to rano spisywało od kogoś, kto zrobił, albo przepisywało jeszcze z jakichś stron. 最近波兰社会对推萨教育体系现代化的讨论真热络。有批评是讲，较早教育方式上过头注重暗念加写作业，致使学生囡仔较袂晓批评、思考甲创造力。Chociażby depresji, dużych napięć, stresów albo zniechęcenia nauką w ogóle. Odejście od czytania lektur to jednym z czynników, tym, który można było najszybciej. 波兰图斯克政府是为有新规定，以至3年级的学生囡仔会当免写家庭作业，4至8年级会当写嘛会使无写，而且作业袂使纳入成绩算分。不过有一寡家长甲老师是烦恼，若是无作业，学生囡仔真歹培养读册的惯势，也甲学术思考。Jestem niezadowolona z tego, ponieważ jest to jakaś forma, po pierwsze, utrwalenia wiedzy przez dziecko, te prace domowe. 波兰每一任政府拢尽力伫做教育改革，不过学制甲考科书一直伫改变，互第一线的老师感觉真歹处理。老师联盟就批评取消家庭作业的政策伤匆忙，无纳入教师团体的意见，未来也有可能互好业甲善车家庭教育愈差愈侪。公司新闻牛眼编译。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